大家好，欢迎大家参加今天的亚马逊 AWS 在线研讨会。我叫于俊，是 AWS 的解决方案架构师。今天我会带大家一起来了解和掌握 AWS 的数据仓库服务 Redshift， 学习如何在 AWS 云上轻松地搭建基于 SQL 语言的大数据分析系统。下面先来看一下今天的日程安排。首先，我会介绍下 AWS 如何为大数据应用提供服务，如何帮助用户更好地搭建大数据的分析平台。接着，我会介绍什么是 Redshift， 以及 Redshift 的底层实现的架构。之后呢，我会带领大家快速地创建和使用 Redshift，以及介绍如何将分析的数据集加载到 Redshift 集群中。同时呢，也会告诉大家一些使用 Redshift 的最佳实践，比如表结构的设计、数据的加载方式等等。最后会有一些性能的比较和客户案例的分享内容。我们先来看一下大数据的典型应用场景。对于上网购物、社交以及游戏，那我们可以对用户的购买行为、社交行为进行相应的分析。那对于零售行业，我们有大量的经营数据可供挖掘，再到 Web 应用、广告投放等实时的点击流的分析，再到智能推荐、精准营销、基因分析等等。我们说，短短几年之间，大数据已经从一个存在于 IT 人士口中的时髦词汇，变成了推动各大企业业务发展的实实在在的利器。那大数据更是深入到了人们生活的方方面面。我们经常说大数据分析有四个 V， 来表示大数据分析的特点。那分别是数据量的庞大、对实时性的要求、数据类型的丰富多样，那以及最终我们的目标是挖掘和获取数据的价值，为实际的业务提供服务。那下面我们来看一下 AWS如何来帮助到我们做大数据分析。首先，为了最大化的利用现有数据的价值，那我们经常会把不同存储系统中的各种数据汇聚之后做分析。这些数据的类型可能是各种各样的，从结构化的、非结构化的到半结构化的数据。那不同种类的数据，我们通常需要用到不同的存储系统来做合适的一个存储。在 AWS 上，我们提供了丰富的存储服务，从对象存储、快存储、文件存储到各种主流的关系型、非关系型数据库来存储用户的各类数据。其次，大数据往往原始的数据集非常的庞大，要存储如此庞大并且不断增长的数据，如果采用传统的硬件存储方案，那初期的投资会非常的巨大，并且后续会不断面临存储系统的扩容、旧有硬件淘汰、更迭等等问题。同时，客户还要花费更多的成本来保证数据的一个持久性。在 AWS 云上，存储可以做到按需的付费，并且像 Aurora、DynamoDB 等关系型、非关系型的数据库都可以做到按需的扩容。那 AWS S3 更是可以做到近乎无限的容量，那非常适合用来构建企业的数据湖应用。
此外，大数据分析业务也和其他应用一样，存在任务运行的波峰和波谷。那传统自建的方式意味着我们常常需要按照峰值来预估和采购硬件，那这就造成了资源的极大的浪费。在 AWS 上，计算和存储资源可以按需扩展，并且不存在传统 IT 硬件设备动辄几个月的采购、运输、安装和调试的时间。通常我们可以在数分钟的时间内就能在云上启动所需的计算资源。最后，传统上在一些企业中，那通常各个部门都有自己的分析的需要。如果我们只构建单个集群，那意味着各个部门的分析任务存在排队等待、资源争抢的痛点。如果采用各个部门的多集群方案，又会存在集群间原始数据集复制的工作量。那在 AWS 云上，首先我们可以快速的部署多个集群，并且根据数据集可以统一保存在 S3 中做一个统一的存储。所以说，通过弹性伸缩、服务的按需使用、快速部署、服务的按需付费等特点，那 AWS 能够使用户无论从数据的采集、存储到分析和呈现，都能够更为便捷。那下面我们就来进入今天的主题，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 AWS Redshift 服务。Redshift 是 AWS 云上的 PB 级数据仓库服务，底层基于大规模并行处理 MPP 的架构，与 AWS 云上的另一个大数据分析服务 EMR 不同， Redshift 主要针对结构化的数据。由于对外暴露 SQL 及 JDBC、 ODBC 接口，非常适合传统的数据库管理人员使用。用户只需要熟悉 SQL 语句，无需像使用 EMR 那样需要了解 Hadoop、 MapReduce 等等框架。如果您目前主要使用关型数据库作为分析工具，并且由于数据量的增加遭遇到了性能的瓶颈问题，那么采用 Redshift 的学习成本会非常的低，并且能够获得极高的分析性能。同时， Redshift 相比一些传统的商业数据库、商业的数据仓库产品更为经济，管理也更为简单，并且可以按需的进行扩容。那传统上我们对于数据的操作可以分为两大类，即 OLTP 和 OLAP， 在线交易处理和在线分析处理。传统的数据库主要适合 OLTP 的应用，相信大家都比较熟悉，数据库更多的是提供数据的查询功能，基于事务来保证 ACID，数据量通常在 GB 的级别，更大的数据量往往会造成性能的下降，那需要采用分表分库或者转用 NoSQL 数据库结构来进行优化。对于 OLAP 的应用场景，那更多的不是查询的任务，而是基于大量的数据集，通过复杂的联表、分组、聚合、排序等等操作，得出基于某些维度的分析结果，为决策层提供数据参考。同时可以通过对接一些 BI 工具，比如 AWS 自有的 QuickSight 服务或者 Tableau
来最大化的挖掘数据的价值。我们说 OLTP 和 OLAP 是完全两种不同的应用场景，它们对数据的操作、存储的要求等等都不一样。所谓术业有专攻，所以也就并不存在一个数据库引擎能够同时适合 OLTP 和 OLAP 的应用。对于 OLTP 的应用，AWS 的 RDS 服务更为适合，这一点是需要注意的。相应的，大家熟悉的关型数据库引擎也并不适合对大量数据做 OLAP 的分析。这部分用户我们建议能够尽快的迁移到类似 Redshift 的数据仓库平台。在对数据的存储上， OLTP 为了适合查询类的应用，对于表的数据都是基于行来进行存储，这样对于多行的查询能够最大化利用磁盘的顺序读写来提高查询性能。而对于 OLAP 应用，更多的是对某几列数据进行分析和聚合，所以Redshift 采用的是列式存储，提高分析的性能。同时，由于同一列的数据类型一致，更适合用压缩来降低存储的容量开销和提高分析的性能。刚才我们已经提到 Redshift 采用的是列式存储，并且数据块的大小是一兆 B，较大的数据块能够降低磁盘的 I/O， 并且 Redshift 会将数据的大小顺序以 metadata 的方式存储，方便分析引擎优化。好，下面我们来具体看看 Redshift 底层的架构实现。那右图显示的就是 Redshift 的底层实现，拥有 leader 节点和计算节点。 CQ 客户端和 BI 工具与 leader 节点进行交互， leader 节点存储数据库的原数据，对查询语句进行编译优化，然后下发到 相应的计算节点分片做分布式的查询计算，并对返回的结果做聚合排序等处理，将最终的结果返回给客户端。也就是说，实际对数据进行操作的组件是节点的分片。那如此细力度的资源划分，能够最大化的利用并行处理所带来的性能优势。对于数据的导入导出，我们支持使用 SSH 来对接 EC2、EMR， 或者直接与 S3 或者 DynamoDB 进行一个对接。在节点的类型上， Redshift 大体上分为两大类，分别是存储密集型和计算密集型实例。每一大类下会根据 CPU、内存、硬盘等性能又细分为两种机型，不同的机型对应于不同的分片数量，用户可以根据自己的数据量、查询分析语句的复杂度以及对分析实时性的要求来合理选择节点类型和数量。在 AWS 云上，与其他的服务一样， Redshift 的使用也非常的灵活，可以按需调整集群的数量，从单节点到多节点，以及调整节点的类型或者数量。 Redshift 集群的调整过程，这边可以看到，它是通过创建一个新的集群，
将原有集群设为只读模式，然后将数据从原有的集群复制到新的集群，并且在底层调整 DNS 域名解析来完成的。那下面我们来看看在 AWS 上创建和使用 Redshift 的简单步骤。首先，在控制台界面的数据库分类下，选择 Redshift， 进入到 Redshift 的配置页面。与 RDS 一样，那首先我们需要创建子网组，用于容纳 Redshift 的集群节点，然后点击启动集群，进入到新集群的配置页面。用户可以根据需要来设置集群的标识、默认数据库的名称、端口以及登录用户名和密码，同时可以选择刚才提到的节点的类型、集群的类型以及计算节点的数量。同样的，和 RDS 一样，那由于是托管的服务，用户并没有底层操作系统的登录权限，所有 Redshift 集群的相关功能参数的开启和关闭都需要通过集群参数组来控制。这边使用的是默认的参数组，如果大家需要对参数组进行调整，那需要和子网组一样，在创建集群前提前配置好参数组。另外，用户可以创建完集群后，在 Redshift 控制台上下载对应的 JDBC 或者 ODBC 的驱动，并且呢，获取访问 Redshift 的链接。然后，我们就可以使用一些客户端，比如这边的 SQL Workbench 或者一些通用的 BI 工具进行连接访问了。此后任何时候，用户都可以根据需要来调整集群的节点类型、集群类型以及计算节点的数量。好，上面我们介绍了如何通过 AWS 图形化控制台来快速的启动一个 Redshift 集群。那下面我们介绍如何将既有的数据导入到 Redshift 中，以备后续的分析。我们推荐用户将数据先上传到 S3 AWS 的对象存储服务中。 S3 由于其高可用性、高持久性以及相对低廉的价格，非常适合作为企业数据湖来使用。用户可以通过分段上传结合 VPN 专线的方式，将自有数据中心的数据上传到 S3 中。对于一些数据量较大的场景，可以采用 Import Export 邮寄硬盘的方式导入到 S3 中，然后通过 Redshift 的 copy 命令将 S3 中的数据加载到 Redshift 集群中。后面我们会介绍到这种批量导入方式的优势。对于数据的更新，我们同样不建议逐条的 update。用户可以将数据先存入 S3， 通过 copy 命令加载到 Redshift 的一张中间表，然后利用 delete from 结合 select 语句，将目标表中与中间表相同 key 的行先删除，然后再将中间表利用 insert 结合 select 语句合并到最终的目标表。具体的过程大家可以参考官网 Redshift 的手册，里面有详细的步骤说明。上面我们多次提到了利用 copy 命令将数据从 S3 导入 Redshift 这种方式。那 copy 命令会做哪些事情，又有哪些好处呢？首先，
Corbin 命令会利用 Redshift 的每一个分片来并行的传输多个 S3 上的文件，所以大家在往 S3 上存储数据的时候，建议的文件的个数是分片数量的整数倍，千万不要是一个超大的文件，这样在传输的过程中就只能利用到 Redshift 的一个分片，导致传输效率的低下。同时使用 Corbin 命令将数据导入的，如果是一张空表时， Redshift 会自动预先加载最多10万行的数据，然后分析决定每一列适合使用的最佳的编码压缩的方式和算法，然后基于得出的压缩方式重新加载所有的数据，这样能够降低存储容量的占用，同时执行分析语句时也能降低磁盘的 I/O 和吞吐量的消耗，加快分析的结果。另外对于更新操作或者有 ETL 过程的插入操作，对于中间表我们建议关闭自动压缩，因为首先自动压缩对于小规模的数据分析效果不好，同时分析过程会降低数据导入的速度。那我们建议通过 Analyze 对加载完数据的中间表执行分析，记录下各个列的最佳编码和压缩方式，然后在之后的 ETL 过程中，在 DML 建表语句中手工定义好各个列的编码，这种方式在这种场景下更为的适合。上面我们介绍了加载数据的最佳时间，虽然我们可以逐条的 insert 数据，但是考虑到加载数据的性能，建议先将数据 load 到 S3， 再利用 Corbin 命令批量导入。下面我们介绍下表结构设计的最佳时间。我们知道 Redshift 基于 MPP 架构，底层有多个计算节点和分片，每个分片都有自己的 CPU、 内存和存储，加载的数据如何在这些分布式的节点中分发就需要一定的算法。目前 Redshift 主要支持三种分发算法，分别是 Distribution Key、All 以及 Even。 Distribution Key 的模式是根据表中的某个键来进行分发，如果两张表经常需要通过某个 Key 来进行 Join 的操作，那么可以将这两张表都基于 Join Key 来进行分发，这样两张表的 Join 操作各个节点都可以在本地进行 Join，无需跨节点来传输数据。 All 模式是将数据表在所有节点中都复制一份，每个节点都有全量的数据，这种方式占用的存储空间最大，但是通过冗余的方式使得多表 Join 的操作都可以在各个节点的本地进行，避免了数据跨节点传输的开销。用户在选择这种模式的时候要充分的考虑到其优劣势，根据具体的场景来选择。通常我们建议可以为一些不经常变化并且数据规模不大的字典表采用 All 的分发方式。最后 Even 的分发方式比较简单，它主要采用轮询的方式将数据分发到各个计算分片中。除了考虑数据的分发外， Redshift 也可以为表定义排序键，把经常要被用作过滤条件的字段定义为排序键，那么在执行分析的时候
Redshift 可以很快地定位到需要加载的数据块，只需要加载部分表的数据即可，大大提升了数据分析的效率。此外，如果定义了多个排序键，有两种方式，一种是使用组合排序键，这种方式会按照排序键的定义顺序来对字段做排序。比如我们定义的排序键的顺序是商品的类型、商品的价格，那么 Redshift 会先对商品的类型进行排序，然后相同类型的商品下再对商品的价格进行排序。这种模式要求分析语句也按照相同的顺序来对数据进行过滤，这样可以最大化地利用到排序键带来的性能优势。第二种方式是使用交错排序键，这种方式会为所有排序字段分配相同的权重，也不要求分析语句按照相同的顺序对数据进行过滤。当数据被导入空表时， Redshift 会根据键表时定义的排序键自动对数据进行排序后存储，之后再次批量导入的数据本身也会排序后存储。但需要注意的是，新的数据不会和原有的数据一起进行一个整体的重排，而是插入到之前数据之后，这是需要注意的一点。那后面我们会介绍如何来解决这个问题。这两张图更为直观地体现了排序键的作用。那通过使用排序键， Redshift 会记录每个存储数据块中数据的最大值和最小值，然后基于分析语句只加载需要的数据库的数据到内存进行分析，这样能够显著地降低磁盘的 I/O 内存的占用，并提高分析的效率。刚才我们提到新加载的数据不会和表中已有的数据一起重新排序，同时如果删除了一些表中的数据，那这部分的存储空间不会自动回收，因而久而久之会降低数据分析的效率。所以 Redshift 提供了 Vacuum 和 Analyze 命令，前者能够回收被删除记录的存储空间，并对表中的数据进行重新排序，后者能够统计分析表的原数据，供查询引擎记录并后续优化查询。那建议用户根据数据变动的频率定期执行这两个命令来保持 Redshift 的分析效率。下面我们来总结下数据表设计的最佳时间。我们建议用户根据需要来选择合适的排序键及数据分发类型。另外，如果表与表之间有组件和外件的约束，建议也在建表的时候定义。虽然 Redshift 本身不会进行组件和外件的约束检查，但是通过定义，查询引擎可以做相应的优化，来提高查询的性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 Redshift 和一些业界流行的数据分析框架的性能比较。下面是不同数据规模下数据扫描性能的比较结果。可以看到 Redshift 与传统的 Hadoop Test Hive 相比，性能有了数倍甚至几十倍的提高，即便与 Impala、Spark 等基于内存的分析工具相比，
性能也比较接近。下面这页 PPT 是数据聚合性能的比较，比较的结果和扫描语句也比较类似。对于客户自己的大数据分析场景，由于各个用户的数据的内容结构以及分析语句的不同，我们建议用户可以自行测试，得出一个比较结果。就目前 AWS 已有的客户使用结果来看，通过使用 Redshift 可以大大提高他们的分析效率，并且节省相应的成本。这里总结下 Redshift 高性能的几个主要原因。首先是采用 MPP 架构，通过多节点并行处理，利用集群来成倍的提高了分析的效率。此外， Redshift 在设计上还利用了诸多技术来降低磁盘的 I/O 内存的消耗，比如 Redshift 采用了列式存储、数据压缩、本地存储以及大数据块等等。下面我们以两个案例来结束本次的研讨会。小红书是一个电商平台，通过社区的模式，致力于将全世界的好东西带给中国的买家。在这个过程中，小红书积累了大量有价值的用户历史数据，通过对这些数据进行挖掘，形成用户画像、精准营销和推荐等等应用，能够帮助企业更好地为用户服务，并且扩大业务的规模。我们来看一下，整个架构非常简单，通过各种工具，比如 FrontD、AWS Kinesis 等等，将数据汇聚到 S3 进行一个统一的存储，然后通过上面我们介绍到的 callback 命令，将数据 load 到 Redshift 中进行一个后续的分析，并且可以对接一些 BI 的展示工具。小红书最初使用 Hadoop 结合脚本来进行分析，随着数据量的增加，分析的时间越来越长，最终他们经过调研，将分析平台迁移到了 Redshift 中，满足了他们对于分析的一个实时性的要求。下面这个案例是一家日本的寿司店，他们希望能够通过实时的收集寿司托盘发送的数据，来了解门店内各种种类的寿司被客户消费的情况。如果采用 SQL Server 来做数据分析，当时只能做到定期的分析，而不能满足实时数据分析的场景需求。于是他们采用了 AWS Kinesis 数据流服务，将数据实时的注入到 Redshift 中，并且对接 Tableau 做实时的呈现，使得店员能够了解门店各类寿司被消费的情况，从而控制各类寿司的供给，提升了门店的运维效率和用户的体验。 OK， 以上就是我今天分享的全部内容，谢谢大家。